这片花椒，一支毛利石绿水果，这个是所有粤菜主厨最顶级的天花板的花椒。你手上的这五片已经破100万，像这样的东西要给有缘，你不要拿钱来新华轩砸我，我会理你们。现在在台北金华轩的厨房里面哦，对，吴师傅，我今天想要请教你，高级粤菜的两大重点是什么？包身气度，包身气度，生猛海鲜，生猛海鲜，没错。哎，听说我们今天会看到包身气度，必须要，待会就可以看到我们金华轩的珍藏哦，和干货。这个要真的放在保险箱里面吗？没有，是我们下面的干货有个总仓，每天都有。有就是有仓库的管理员，有锁住的，有看温度跟湿度的。哇哇哇！像一些贵的酒啊，对，金华轩的干货啊，都放在下面。就在这里。我们进出拿出来，全部都要登记，全部都这样的。真的哦，那我可以问这两箱多少钱？二吧，二以上。你是说百万吗？当然。金山。这些是一般比较少看到的。哇，这个超猛的，这个花椒超大，我可以碰它吗？当然可以，我们都那个问过律师的意见，有律师在。这个真的超猛的，这个花椒鱼肚真的超壮观的，这个哎，它可以完全遮住我的脸。这叫黄花鱼肚，黄花鱼肚，然后也它是鲈鱼肚，它也叫黄鱼肚，也叫鲈鱼肚，像这种。差不多2台斤这一片，1台斤里面有多少片就叫多少头花椒。比如说1台斤里面有两片，对，有3片就叫3头。对，那这个是2台斤才一片，已经无法用头来衡量它。这片花椒，如果你要来吃的话，一只劳力士绿水鬼。哇，这一只，我还是换成劳力士好了。这一片也是一样吗？这一片比它两个是同一个品种，对，同一个品种，但这个会比较贵一点。但这片跟他说稍微薄一点，稍微小一点。OK, 稍微小一点。那请问有客人点吗？有，吃这个花椒也有三个要素。第一，你要有货，有货，你要找得到这个货。这个成年的花椒是我们去跟厂商，当然是跟厂商去买的。买的。对对对对对，他有好的他会留给我们啊。这种好的花椒，因为这种吃一片少一片。这个你知道几岁吗？就最少20年以上。花椒它刚开始没有这么黄，它因为它的时间令到它变黄，而且它的，你闻它，它的腥味已经没有了。哎，真的不腥哎，它没有腥味，真的完全是没有味道。时间的沉淀令到它腥味已经没有了。像这种100多公斤的大鱼才是这种花椒，现在它是印度洋的一边，真的。但是这个还不算是我最爱的。第二，你要厨师会准，一只绿水鬼你要敢煮下去，真的煮坏了赔不起。啊，第三。客人，我要选，你要懂吃，吃不懂不能 appreciate 也不行。啊、你光付钱我不卖你，有钱没有品味不行。不行，要不然我煮给你吃，你吃不懂啊。你现在再去印度洋给我捞一块这样大鱼，晒成这种花椒出来，真的很难得了，10年都未必找到一块。那我现在让你看一下我的最爱。好，终于要见到你的爱了。在工作跟事业上遇到挫折的时候，我会去仓库看一看它。这么夸张？这是我入厨的初心，就是粤菜的山珍海味，包身四度就在这里了。就是，请鉴赏。哦，哇哇哇！这个是所有粤菜主厨、所有海味店的老板、所有香港厨师最顶级的天花板的花椒，在我至少在我心目中，它是最顶级。它虽然没有那么大，对，但是它这个形状我们叫马鞍，这叫广度，你有听过吗？广度、广头、广度公就是它了。哦，啊，这就是印度巴基斯坦那一边的真正的广度公。你看它中间的颜色会比较黄一些，是它旁边会比较淡黄。野生的广度有两条气管，这边看到没有？两条线，有，它有两条气管，野生的就是这样。你在照的时候，你看颜色跟刚才那个是不一样的。对，它中间会比较颜色比较暗。那你为什么那么爱它？最主要是它的品质非常好，它够干身，你有没有觉得它两边比较薄？对，它中间比较好。对，而且它的胶质是非常非常厚，这个发起来比台湾麻酱还要厚，这么厚？对，你不要小看它，它的发头非常非常好，它跟台湾麻酱比较厚。你手上的这五片已经破100万啊！各位，我手上拿着100万，破100万，有钱也未必买得到。哦，你去海味店也好，去粤菜餐厅，去跟主厨跟他说。我要广度公，这个是2到3头的，一颗是超过200克，接近300克的，就是2到3头的广度公。对，这种是基本上是供着的，不是拿来吃的。我们在家给它上山，一片都是几十万台币。哇，这么小片几十万。这两个比起来，为什么你比较喜欢它？这个就是它很大嘛，对，它很大，但是它的胶质来说还是它的比较好。哦，真的，你觉得这比较好吃？它比较好，它的胶质比较好，它不会卸胶，比较黏。比较有胶质，那如果你说在药用价值上来说，永远是它。它曾经是被
就是古人当作是救命的，它可以止血啊，做一些对人体的一些保健啊，比如说美容，这个就是已经是很肤浅的了。它这种骨灰级的花椒是可以起死回生的，就是快倒的时候吃一口就可以再活几分钟。这种东西真的是内地生煎他们，真的我们不要讲钱，好，不要讲钱，真的是懂得就来，懂得就来，真的是懂得来，而且你给钱我都未必卖你，真的，我真心话，我真没有唬烂你的。你随便来个客人不认识，从来没吃过金华轩，你坐下来我要吃这个花椒，我没有货，你不想卖给他，我不是，我不敢卖给他，不敢卖给他。就是你都不欣赏，你都不知道我的，你都不知道这个价值东西，你也不知道我的能力去到哪里，我的风格在哪里，是你就随便来吃一顿。对，我觉得这不是我要的，真的。像这样的东西要给有缘。来，先来吃一百次金华轩才能吃。这个是那个冬虫草，纳曲冬虫草，进货价市面上是破百万一公斤的。哦，有，就这边的单位都是百万起跳，就对。你可以闻一下，这是很新，这种草、它有一种清香味，草的清香味。它有一种金针花的味道，对不起，我形容。哎，大家有看《最后生还者》吗？这个征服地球让人类灭亡的那个 cordyceps 就是这个东西。人类灭亡的先放旁边，再来我们这个永远不会灭亡的新贵陈皮。哇，价比黄金，30年陈皮以上的粤菜餐厅一定要有这种。广东有三宝，对，陈皮、老姜、禾杆草。陈皮楼跟我管从稻草来烧的那个稻草，哦，是哦，对，所以这个又是一宝，其中一宝，今天都金银财宝。新会陈皮啊，这个是也是有钱买不到的，哇，30年前，新会陈皮用在哪里？这个很多方法，比如说我们豉汁蒸什么啊，陈皮蒸鱼骨啊，陈皮蒸什么就会加下去。你都是用30年的吗？当然不会啊，您来才会用三，我哪有那么多30年？你最近是用它什么时候？我要找一下秘书看一下记录。哦，有啦有啦，就是我们会蒸一些海鱼的话，其实它不会用很多的，用一点点它就会增加香味。这个是关东刺身，这个比较常见的关东刺身，但这个也是海底人参啊，关东的刺身，那它颜色就会偏黑，就证明它够干燥。然后它是6排刺，有6排刺，发起来会多大？它这个10倍以上，10倍以上，差不多有这么大只，都会这么大，这么大只。哇！对，再来到我们的鲍鱼，鲍鱼我也是很期待这一趴，很喜欢鲍鱼，我的干鲍，来28头，28头，皇冠极品。来，再跟大家复习一下，1斤有28个，叫做28头。这个照过去通透，粉红色，真的没有黑点，没有白点，对，就证明第一它煮得够熟，煮的过程中它是够熟，它如果煮不够熟，里面可能就会腐败。Okay, 就是会有腥味，那你像干货就是闻，干货海鲜的味道，闻望，然后摸、就是、要够硬，第一是够硬，第二是要够干身，够干身，干货一定要够干身。第一，如果你不够干身，你就会受潮，对，受潮的话它就没有这个香气，会腥，就像你说的会发霉，保存的就不好，那就不是一个好的干鲍。那第二，它的重量，因为它湿的话，它的重量就会重了，那做生意的人就对。就会不会比较那个？对，它越干它就越轻，成本就越高嘛。对啊，对吧？它不压秤嘛。然后我们要看颜色，它是很自然的灰色。我们去买海味，千万不要买那种很鲜艳啊、很漂亮的那种。对，那种一定是有色素的，要不就是它是很新的货，它不是叫搞水，够成年的意思。够成年，这个起码7、8年以上。哦，这有7、8年才会有这个这种感觉出来。这个白白的粉是什么？盐粉，它自己的，它自己，因为它是用盐水煮。对。它晒干了以后就会有盐粉出来，通常你放的越成年，它的盐粉会越突出，鲍鱼会味道会更浓郁。所以你不要以为它是发霉把它刷掉，没有，完全没有。这也是我们很爱用的鲍鱼，因为日本的极品鲍，它的口感它是比较有嚼劲，它跟和锅麻不一样，它比较有嚼劲，它比较有鲍鱼香，而且它会溏心。这个比较椭圆的是极品鲍，极品对不对？锅麻是不是比较圆一点？没有，锅麻跟它差不多，差不多。锅麻的颜色比较暗淡一些。OK。极品鲍它最主要的表现就是它中间有一条线，有一条线，它两边有口，它在晒的时候是那个鱼线，对不对？对对对，穿着上它会有啊，很厉害，有研究啊。然后这是28头入门版，那个你来吃金华轩10次可以吃到入门版。再来，这个18头极品，成年。哇，这个颜色很深哎，这就是老鲍鱼啦，老干鲍啊。这个多久？这个20年以上。它这个白色的，很干啊，对对对，白色的粉很厚，然后你可以闻一下。它味道好香哦，阴线比这个浓。你看它中间就不透的，因为它的盐粉，因为刚才的那个年数比较短，这个是比较成年，20年以上，鲍鱼味非常非常香，非常耐嚼。
真的好香哦，很有海味的味道，真的一闻就是比刚二十八头的要浓很多。对，它就是十八头，这个就是十八头。还有吗？你来一定私人珍藏，四头网包。哇哇哇啊！对，网包是比较圆的，是网包比较圆的，网包是比较圆的。这个是六头网包，这个也超过二十年。网包的口感呢会比较滑，而且它切开来，如果你切面的话，你会看到有一点点网纹在里面。而且它是日本鲍鱼里面最大颗。而且单价也应该来说也是最高级，基本上也是放在那里做展示的，很少会拿出来吃。那你有煮吗？我有煮过，当然有煮过，但是就像我刚才说的，有缘人，有要煮给有缘人，不要拿钱来新华轩砸我，我不会理你们。你要懂吃，真的哦，真的要懂吃。那要来吃几次才吃得到？这个要看缘分，看缘分，大家交流一下。对对对，因为我卖一颗少一颗了，这个我卖一颗少一颗。哎，现在这是你所有的吗？大部分。所以这就是越贵的当然不会很多啦，就是像这种真的是只有四颗八颗了，你吃完我就没有了，我也未必可以买得到，因为价钱每天都不一样。你有兴趣可以去问一下干货商，花椒跟鲍鱼的价钱每一天都不一样，像那个股市一样的，每一天都不一样，而且它都是在往上，股市会往下嘛，它只往上，它只有往上，所以这个很夸张，越来越大了。四头网包，日本四头网包。哎，这个真的很猛哎，这个是外面见不到的，你去迪化街去一般的那个，他都拿不出来给你看。这个你很奇怪，你看这两个有什么分别？这个都是网包，一个六头，一个四头。对，第一厚薄度大小，对，第二这是公的裙边。啊，裙边哦，公的比较长，母的比较圆。哦，然后分裙边，看到没有？ Okay, 是不是有点不一样？你手上拿这个就公，它比较长，但是吃起来当然是公的，它会比较好吃，还是鲍鱼味比较浓。每当我找不到那个工作的意义的时候，我要去看一下它。我终有一天会等到，就是值得我为他烹调的人。哦，吴师傅的人生都在这里。好，再来我们看一下我们的澳洲婆参。哇、哦，澳洲干婆参，这个超大哎！澳洲干可以拿来看一下，都发起来会多大？很大，差不多七八倍吧，有这么大条吧？这种是叫猪婆参。澳洲的猪婆参也叫白婆参，其实像印尼啊、斯里兰卡那边它都有生长，澳洲的是品质是最好的。哦、okay ，因为它上外面你看它很容易分辨，它的表面比较光滑，然后呢它比较灰白，它比较硬，它干身处理得很好。你闻一下，它外面其实就是石灰，它是防腐的。哦、那它为什么叫猪婆参呢？猪婆就是有那个乳房一排一排的乳房，有没有看到？哦、真的耶！这是它的足，它在走的时候就像。它是贴在地上的嘛，就是这样爬的嘛，就像那猪婆哺乳的时候那个贴在地上一样，所以叫猪婆参。肉质比较厚，而且它很有海洋的味道，但它吃起来的话呢，它的口感非常好，它不会软软的，它不会烂烂的。对对对对。但它这个发的过程是要先去烤，用火把表面烤掉，然后再去用水泡啊，这个一两个礼拜了。一两个礼拜，四头的鲍鱼要发多久？这个我觉得三个礼拜以上。三个礼拜，泡水都泡有的动。今天真的开眼界了，哇！我们现在把金银财宝全部都铺开来了。那还有一个东西没有讲，是这个燕窝燕盏。燕盏，燕盏呢，它就像一个盏一样，它这是一个完整的燕盏。那它这个也叫观燕，因为它的颜色白如玉啊，所以它是进贡给朝廷的，所以它也叫观燕。那自古在燕窝在华人的社会来说，它都是一个非常滋补养颜的一个圣品。那这个有什么厉害的地方？厉害的地方就是第一，就是像我们选干货一样的，第一拿上手要清够干燥。OK。那这样的话，第一它够干燥的话，它就有一个香味，你闻一下，有个蛋白的香味，蛋清的味道。哎，真的。所以呢，它这就是非常的滋润跟滋补。然后它第一形状完整。OK。它如果缺了一个角的叫碎燕。哦。这个叫燕盏。这是最顶级的，叫燕盏，它够干身，够干身的话，它就在秤上面它就不重了，对，所以它价格就很高嘛。第二个，它没有破损，你看它整个完整的一个盏，对，它没有破损。如果破损的那叫碎燕，它又不值钱。最好的就是叫白燕盏。OK， 对。谢谢吴师傅为我们介绍这么多特殊的顶级干货。真的，我也很荣幸可以借您的这次机会把这个介绍给大家。真的太开心了，希望大家喜欢我们今天的顶级干货开箱，粤菜天花板就在这里哦。